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棋牌院节目在这里又与您见面了，2011年的全国性的象棋个人赛呢，也是接近尾声，那如果是说2011年的全国象棋赛的取得冠军，谁是最大的赢家呢？那在团体方面呢，毫无疑问呢是北京队，北京队呢今年是取得了象甲联赛冠军，女子个人赛冠军，还有男子自运会、男子快棋、男子专业组冠军等等一系列的冠军。个人中呢，如果问最大的赢家呢，那肯定是来自上海的孙永珍特级大师，他是取得了2011年全国象棋的个人赛冠军。当然作为广东队来说呢，在今年的联赛中呢，也是取得了第三名，当然这个第三名呢，也是有运气的成分在里面，那这盘棋呢，为您带来呢，就是广东队的两位选手的一盘精彩对局，也是在本届自运会2011年全国自运会上的第九轮最后一盘的一盘精彩对局，那当时的情况是这样的，谁胜这盘棋呢？谁胜呢将取得本届比赛的亚军，冠军呢基本上呢是由来自北京队的蒋川特级大师呢已经是基本锁定了一个冠军的一个名额，那在这盘棋之前呢可能呢两位棋手呢可能在布局上呢肯定呢也是做了一番功夫，具体的实战下法是怎么样呢？好，我们看一下实战。红方许国义呢在以往的节目中呢也为棋迷朋友们带来了他多盘对局，那他的对局呢也是很多棋迷朋友们非常喜欢看的，因为他的搏杀呢也是对局的一个激烈程度呢在说棋手中呢也是非常激烈的，也是非常好看的，所以呢他现在这个炮取中兵呢也是这个布局呢也是他自己非常擅长的一个布局，那他的对手呢是来自广东的特级大师许云昌，那这位选手呢更加不用我多介绍了，许特大呢布局呢在布局上呢可以说呢18般武艺呢是样样精通，巧合的是呢两位棋手都是姓许，而且都是来自广东的揭阳市，所以呢在网络上呢也有些棋迷给这两位选手呢取了说揭阳双许，那这盘棋呢也是揭阳双许呢在本届自运会上专业组上的最后一盘对决，虽然这代表同一个队伍，但广东队历来的传统呢就是真刀真枪的实干，所以呢在这一盘棋虽然许特大这盘棋如果是假如取得胜利的话呢那在取得亚军的指数呢要肯定是要高于小许国义，但是呢许国义呢是并没有放水而且呢是下得非常积极，我们看一下实战。许特大呢选择了这一路变化呢也是比较少见的，在以往的对局中呢更多的是流行车九进一这手变化那可能会选择马二进三车九平六兵三进一车二进四兵五进一车六进五，那以后车九平八呢我黑方就车马八进七，可能会形成这一路变化，那但是呢许特大呢这个时候选择这一路变化呢兵七进一呢肯定呢是想出其不意了因为红方许国义呢在这一路变化呢可以说呢是研究的非常透彻也是呢他每每碰见强手采用的一个布局这个卒七进一呢当然他对这一路变化呢也是研究的颇深的但是相对于车九进一呢可能这个卒七进一呢可能比较少棋手采用，所以呢他在实战呢可能是稍微比较少用，所以呢许特大呢这个时候呢肯定呢也是在赛前有做过一番研究，那也针对性的选择卒七进一在我印象中呢这个卒七进一然后实战中走车九平八车兵九进一
这种下法在我实当中好像是许特大呢，大概在10年前左右吧，8年前或者10年前，在某次的邀请赛中跟普凤波特级大师来自沈阳的普凤特级大师采取的一个变化当时呢他选择了7进1、9进1哦，以后车9进3这一路变化呢后来呢在棋手可能认为说呢这个兵黑方兵7进1之后车9进1呢以后车9进3之后车9平4感觉上呢这个位置虽然把车顺利的右车左调过来之后呢但是由于红方始终有个炮平一这样先手打兵这手棋所以呢那渐渐的黑方呢就没有采取这一路下法转而呢是采取了这个车9进1这一路变化但是呢由于这个车9进1这手变化呢后面呢红方呢可能是在变化中呢能够取得一定的先手所以呢现在呢很多棋手呢又转而又采取了这个车7进1那我们再看一下实战车9进18进4黑方呢开局呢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布阵9路兵7路兵3路兵就差一个1路兵全部呢是走了一步棋那这个棋呢看上去呢好像在布局上呢是已经有亏先的一个感觉但是呢黑方呢这个通过这个弃兵之后呢有什么样的补偿呢车9进3抓你8退1那他车9平4车进1其实双方都是一个非常正常的一个下法那这个下法呢黑方呢现在呢是少了中兵还有三路兵但黑方呢得到一个什么好处呢8进76进47进5黑方这个子列位置呢看表面上看上去呢并没有比红方位置好到哪去但黑方这个位置呢隐隐约约呢就潜伏一些攻势这个黑方这个4路车一躲开的话呢这个马5进3登兵立刻这个威力就出来如果随便我们看一下随便一躲开如果你冲兵下去我马4进3登你平兵我吃回去那这个兵呢是跑不了那如果让红方黑方这个马4进3一登出来那可以说呢黑方这个局面呢肯定反先是无疑那这个时候呢红方如何去避免黑方这手炮车4进3呢红方呢这个时候呢也是下得非常巧炮平6光黑方这个时候呢这个车呢是走不了这手车4进3那黑方呢仍然是按照自己的思路呢车4退1还是要消灭你这个7路兵因为你红方这个7路兵对黑方威胁太大只能把那些兵消灭之后呢这个局面呢可能就可以取得抗衡了马4进5象5进3黑方呢当然这个时候呢肯定不会选择马5进3那马5进3的话呢那这个时候交换那再这样交换那首先车8进1车平8都是可以考虑这样的局面呢肯定是红方优势黑方呢肯定是唯一对红方构成最大威胁呢就是这个中路这个牵制你这个6路炮所以呢象5进3那象5进3之后呢红方这个车8进1当然这个车8进1呢看上去呢也是双车连线但是感觉上来说呢还是或许会走车平8可能会更好一点感觉上这个这样双车连线还不如这样车平8双车连线始终呢你这个车呢这个子力所有的子力都集中在左翼的话那你以后4进5这个阵型呢更协调而你车8进1呢你以后4进5呢感觉上这个阵型呢并不是特别协调可能呢这也是这手棋呢可能也是红方埋下了一个不好的一个因素局面的一个因素当然这个车8进1呢也不会说对于局面产生有很大很大的一个关系最主要是在后面我们看一下车8进1之后呢黑方车2进3红方兵3进1冲
那这个棋交换下来之后呢，许特大呢走了个马偶进士啊，当然这个马偶进士呢，可能许特大呢也是啊，在肯定有他自己的想法啊。那本届的专业个人赛的用时时间呢是每方三十分钟加啊十秒，那时间呢说多也不多，说少也不少，但是呢啊，对于一个专业棋手来说呢，这样的时间呢是远远不够的，因为如果假如你要下出一盘质量非常高而且非常精彩的棋啊，半个小时对棋手来说呢是远远不够啊，所以呢有些下法或者说有些招法呢，只能够是看一下，觉得大概的话呢就。啊，那就下出来了，因为你不能追求啊，苛求太精确的一个计算啊。像这个马偶进士呢，相信也是啊，许特大呢也是第一感觉马偶进士之后啊，登双啊，然后有个炮八平五，感觉上这个位置呢，挥发呢是还是不错的一个选择啊。当然，这个马偶进士呢也可能也是没留意红方这个炮六进三很简单一个交换，所以呢也给黑方出了一点难题啊。当然这个时候呢，黑方可以考虑向三退五。同样的道理是威胁你这六炮，假如你这样交换，首先你选如果选择炮六进三的话交换，那我一打将你只能补士，那我再选择车四退一吃炮，这样的棋呢感觉上呢黑方呢可能这个战斗力呢会更强，因为毕竟呢刚才所说的你这个一路车没有车平八将连车，而是选择车八进一连车，这个棋呢现在看这个士补起来之后呢啊，这个位置，这两个车的位置呢，就变成一个被黑方利用的一个威胁了。所以呢，这个时候呢，红方假如不选择炮六进三，红方选择马偶退七，继续保留变化的话呢，那我可以选择车二平三一抓，啊，同样的道理，或者说啊马偶进七进三，啊也是考虑。当然马偶进三呢。可能还估计红方有个马七进九啊，这些巧手，那其实你可以没有必要，你可能只要走车二平三，感觉上这个棋呢，黑方呢是仿先呢是肯定明显的，明显仿先啊。那当然，红方这时候呢肯定不能走车二平六了，看上去呢好像能守得住。那黑方这一打将，你补士的话，他再抛进去一打，那这盘棋基本上你就可以认输了，打双车。必丢一个，那只能够，所以说呢，这是棋呢，红方呢这个时候呢没有黑方没有选择向三进五，那肯定呢也是许特大啊，实战中呢可是也可能下的比较快，可能是第一感觉呢觉得说啊，这马登过去之后呢，红方呢也是挺难应付的。其实严格来说，这个棋呢，红方呢虽然现在多了一个中兵，但是由于这个车象位置实在是都太怪了，所以呢。这个棋呢，黑方呢仿先是无疑的。那我们看一下马偶进士呢，给红方有一个什么样的解脱呢？红方炮打马，马是进二，马是退二。红方这时候呢，炮打马之后，黑方如果选择啊车吃的话呢，首先呢，红方可以选择。车平六拉住，那如果你选择炮打马、炮打兵呢？看上去呢好像也不错，但是呢黑方有个马六马进进三，那你这个棋呢就有点麻烦了。如果你来这里，他一沉底一杀，这个棋你就有点问题，或者说他不沉底啊，他有中炮或者车六进五，总而言之，你这个棋呢是多少有点问题，那你只能够选择。不能打兵，只能够选择啊车平六，那这样的棋呢就变成可能红方就可以形成一个较为有利的一个状态了，因为你不能登炮啊，这里拉车，这样的棋可能也是黑方不愿意接受，所以黑方呢就选择了一个马四退二。炮六平九，炮八平五，马二进三。这个局面现在呢，由于黑方的一手比较随手的一手棋呢，现在这局面呢就变成了红方呢基本上呢是
不会失迁了，多个中兵，而且这个车牵制你这车嘛，这个棋呢，其实正常来说发展下去呢是一盘和棋，因为黑方呢这个时候呢有走了一个车进三，你这种乐象，一打中兵一将，这样交换，交换下来，那你不能走马五进三啊，因为如果假如你走马五进三的话，因为它有个炮三平五。那这个棋呢你红方就要认输了，因为你补士的话他把你马吃了，如果你躲马的话他去砍你中象，不用说了，这样棋肯定是红方要输。所以呢红方这时候呢无奈之下呢又得选择马五退三。马五退三。马五退三呢虽然看上去呢委屈的一点，但是呢由于避免了啊黑方这个炮三平五，当然黑方仍然是选择炮三平五啊逼你补士。那我再车二退三。其实这个棋呢假如双方呢是愿意说收兵了这个棋呢可能很快大家牵制可能是一盘和棋。但是由于这盘棋呢光复到谁胜谁就能有机会取得本届比赛的亚军的这样一个机会。所以双方呢在这个形势下呢也不肯轻易的言和。所以呢作为先手方许国义呢他更加不想去和棋了，我相信可能呢可能这比赛呢亚军对于许特大来说呢可能意思不大，毕竟呢冠军呢争取不到，但是呢作为一个职业棋手许特大呢也不想说比赛呢打得不名次特别不靠前，毕竟亚军呢也是比在冠军呢是蒋川，那也是可以接受但是呢许国义呢假如这盘棋赢了之后呢如果能取得亚军的话，那对于许国义来说呢肯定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冷门也是对比赛这次比赛也肯定是一个很大的冷门，因为第三名本届比赛的第三名是来自我们福建的象棋大师王小华。那王小华大师呢现在也是接近50岁的一个年纪40多50岁，所以呢本届比赛呢发挥非常出色还击败了我们这局中的后手方的许云昌特级大师，那盘棋呢他也是下得非常精彩，那是也是本届比赛的一匹超级黑马了，最后呢他也是取得了本届比赛的第三名那也在这里呢也是非常恭喜王小华大师。当然那我们这盘棋回到这盘实战中呢我们看到许国义呢这时候呢不选择车平了，正常这车肯定亮出来我要说的是在许国义在后面的这几手棋呢表现出来的战斗欲望呢是非常强烈的，车平三车平七，当然这时候如果许国义选择稳健一点车二平也是可以，但你这个时候不能马七进马三进尾他一抓那如果你再选择车八退他马二进三一退，那这个棋呢红方就出现问题了，你交换下来这个马是躲不开，一躲开他车砍底下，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只能够选择车二进一或者实战中的马三退四当然这个马三退四呢也是给黑方设下一个小小的陷阱黑方这个时候呢如果选择车砍底下也不是不可以考虑当然这个车砍底下呢红方究竟顾忌红方什么呢，可能是顾忌红方这个车二进四，但其实就像红方下注这个车二进四呢黑方呢其实一点也不怕，黑方可以选择车二平一，那你如果你吃我马我就吃你炮，你当然肯定不会是躲炮的，躲炮我第一我就算倒回去我也不怕，倒马回去始终那你可能会选择这样进车卡住，那我只要把车躲回去那吃我下，那可能就会形成一个比较复杂一个局面，甚至我称是也是不也是可以考虑的棋当然许特大呢可能当时在实战中可能也没见到许特大时间究竟这时候紧不紧啊，可能他也觉得在这个局面下假如选择这一路变化呢可能呢就会比较复杂，他也没多大把握，他选择的下法呢是选择了车七退一这个呢也是无可厚非的一个下法，因为车砍底下毕竟好像我刚才所说的进车然后你对平车之后这样卡住吃你下这样的棋呢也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局面，也非许特大所愿毕竟他觉得这个棋呢如果对杀起来自己把握性不大那他选择车七退一呢
然后呢，黑方呢，红方是选择的一个车二进，啊，车二进四。啊，红方选择的还是车二进，进，是这样的棋。但是红方选择，那这时候红方这个时候呢，红方这个时候选择了个炮九平八，啊，在我看来，这个炮九平八无疑是一个自杀性的一个下法，啊，虽然呢，作为啊现在红方来说呢，啊，取得胜利可能会取得啊更优异的名次，但是这个炮九平八呢，看上去呢好像是一个保持变化的一个一手好棋，但是呢，由于黑方这时候可以选择去砍你底象。那你红方丢了这个象之后呢，这个局面呢就举步艰难了。这个时候你想再更好的防守呢机会不大。那我们看一下许特大吃完这个象之后如何施展他这个细腻的长棋如何在位置上拿捏的非常准确的一个进攻的位置，我们看一下实战。G2 平五 ,G7 退六。兵九进一，马三进五，九平七，马五进七，车七平三，你不能吃啊，吃些跳马绝杀，象七进九，车八进二，车七平。这个棋呢，其实严格来说呢，黑方呢是已经是取得了胜势，确立了胜势。那究竟这个胜势要怎样取得最后的胜利呢？那我们看一下，车七平五之后呢，红方车八退一，炮平七打马，车三平四，马七进八，车四进一，炮七平五，马四进三。红方呢，这样的这时候呢，如果再一味死守也守不住，因为你马八进七打将，或者说一会躲车出来，你死守不了，只能够直接把马蹬出去，争取一点机会。一打将，撑四，象三退五，车四平八。黑方一打将，红方只能上将。那黑方又一打将。你不能吃炮，红方这时候认输，因为你如果你吃炮的话，马八退一将，如果吃炮，马八退六一将，你出将，我再一打将，那绝杀，那只能够呢，红方只能够下将，那黑方再一打将，你只能够出将，出将我马八六进八又一叫杀，你只能进将，因为车七平五叫杀，你能进将，那我炮平九，形成个车马炮归边的一手棋。当然这几手棋呢许国义看到也是看到了所以呢他也不做抵抗，因为如果是这时候车马炮归边，下一将军或者说直接直扔你炮炮九进一，都是形成一个绝杀的一个状态。那这样呢许国义呢也是认负了。在这盘棋中呢许国义呢也是发挥了自己的特长主动搏杀所以呢虽然最后是输了这盘棋，但是呢许国义这种精神呢也是非常值得表扬的，因为毕竟面对像许特大这种水平的顶尖棋手呢，他并没有一味的求和，而是下出了自己最好的一个状态当然输了这盘棋呢也是挺可惜的，因为如果是取得胜利，那也能够取得智云会的亚军，那这个亚军呢可能也是许国义这最好的成绩。那反之呢许特大呢这盘棋呢也是下得非常冷静，在布局上呢也是给了许国义一些小难题吧然后呢在反先之后直至优势之后下出那个步步紧逼的一些下法呢也是让我们看到了许特大与精湛的棋艺在这里呢也祝许特大好了。亲密朋友们谢谢您收看本期的棋牌院节目，下一期同一时间我们再见。